大家好，我是爱原神，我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 4.6 版本攻略原神枫丹 4.6 水神同五十五个全收集路线。旧日之海诺斯托伊区第二批二雅努斯之门和谐率约232到252。接着我们传送到雅努斯之门，来到中间这个锚点，从那以后呢，回头往地图的西边游，这里稍微往下面游一点，在这根柱子上面，这是第232，然后向上浮，接着再慢慢的右转，往地图的北边看，这边是第233，然后继续右转，再往地图的东北方向，这边有一个斜着的建筑物，在窗户里面，这是第234，然后再来到左边，来到地下这个锚点，传完了以后呢，首先往地图的东边走，这边有一个水圈，我们直过来点进入，这上面是第235，然后直接跳到水下，啊！敲线了以后呢，再向下潜，然后往地图的东边走，从东边游过来，在这个雕像上，这是第236，然后还是回到左边这个锚点。这边回头往地图的西南方向，这里走出来，然后继续再往地图南边走，走到这个位置，然后向左边看，跳下来，这是第237，然后还是传送到雅努斯之门，来到中间这个锚点，传完了以后呢，首先往地图东边游，这一个在下面，游下来以后呢，要一直游到最下面，这是第238，然后传送到幽恩花园，传完了以后呢，回头往地图的西边游，然后慢慢的向上浮，这根呢在最上面，然后高度还不够啊，然后继续向上浮，直到看到一根柱子，在柱子上，这边是第239，然后还是传送到幽恩花园。传完了以后呢，首先向东边游，然后慢慢的左转，这边看到几只鱼，然后在这里稍微左转绕进来，这是第240，然后传送到雅努斯之门上方的锚点，传完了以后呢右转，这是第241，然后再传送到雅努斯之门中间这个锚点，这一次呢右转往地图的东南方向，然后这个呢在下面，继续游下来，然后石头里面这里有个缺口，这是第242，这里我们先游出来，游出来以后呢，再往地图的东南方向走，然后向上面看，这里有个平台，这是第243，然后这个以后呢，还是先游上来，
游胜了以后呢，再往地图西北方向游，这一根呢也是在上面游过来以后呢，慢慢下上浮。这边有一根倒着的柱子，柱子下这是第244。然后继续向上面浮，这一个在最上面，游到最上面，这里有个平台，这是第245。然后来到右边，传送到斜率院右上方的锚点。传完了以后呢，首先回头往地图西南方向，这边有只小章鱼，来点想想办法。接着再跟着他走，这里我们先来吸一下飞刀的技能，然后来打一下前面这三只怪物，他挡住路了。将怪物打完以后呢，然后再跟着他走，这边先来解锁第一只怪物，然后它会游走，然后再往地图的东南方向，这边还有第二只怪物，同样下面也是有一只章鱼，也顺来点想想办法，也是继续再跟着它走。这里会出现一个水圈，我们点进入，然后再继续跟着他走，走到这个粉红色的小动物里面，然后再等他游上来。那第二个也解锁了，解锁以后呢，下面这个屏障也会自动解开，这边会进一段过场动画，然后就可以去拿下面这个神童了。这边游下来往地图的西边，这是第246。然后这个以后呢，先游出来，然后继续游到最下面，再往地图的南边穿过屏障。穿过来以后呢，继续往里面走，好，然后跳下来往西南方向打开风之翼，在这根柱子的中间，就是第247。然后还是传送回斜率院右上方的锚点啊。传完了以后呢，回头这边有一只金鱼，然后点 T 键可以先飞过来，往地图西北方向飞过来以后呢，左转再往地图的西边，然后飞到这根柱子的最上面，这是第248。然后继续再往地图的西南方向，然后再往下面游，在这个石头的左边，这是第249。然后再传送到崇高大道，来到左下方这个锚点啊。游过来以后呢，首先往地图的东边游过来以后呢，再往下面看，下面有一个比较大的贝壳，然后打一下里面，这里是第250。然后以后呢，这边先游上来，先上浮，然后再往地图的东南方向看，在这个平台上，这是第251。然后左转再往地图的东北方向，这边有几个很高很高的柱子，然后从上面数来到第三根，这是第252。